好了，这个车顶平台的情况呢，我再跟大家说一下啊。有几个方面我考量的。第一个，必须要从天窗里能出来的。天窗里能出来的话呢，你就整个平台搭帐篷，因为它的总长度正好是2.10米，超过2米的。那么这个拓展呢是1.80米多，然后呢放充气床垫的话呢也是2米，也就是说这个平台是2米乘2米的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呢，它这个是可以拆卸的啊，如果拆卸完的话呢，这个高度就是8公分，就是整个车辆1.92米加8厘米，正好是2米。那这个为什么要拆卸呢？或者说往前推也可以，这个是可以移动的，推到最前面。你人上来之后，这个推到前面就做一个储物箱。这个拆下来之后呢，是一个小桌子，就是说叫做露营车，有支撑腿的啊，有轮子的叫露营车。那么这后面这2块呢，也是可以拆卸的，这块和这一块，这2块拆卸呢，就是2个桌子，2个下面有支腿的啊，这2个都是有支腿的，4个支腿啊，所以说这2个呢是一个桌子，等于说间隔呢正好是30厘米的啊，这个大概是36，这个也是的啊，这个长度呢是1.3米的，这个桌子的话大概是1.2米啊，所以说这个平台来说呢，首先它是一个非常平整的啊，这个去掉之后是非常平整的。第二个呢，这个天窗呢，根据你车辆的大小，我是到了现场再调，这螺丝都可以调的，跟你天窗的大小调好就可以了。那么我们如果去新疆啊、西藏啊，就可以站在这个平台上看风景，就会感觉不一样。还有一个呢，就平台提供住宿嘛，啊，如果你说你到独库公路赶着高峰去住1000多块钱的民宿，非常的挤，非常的难受。但是呢，你开到草原上啊，把这个车直接开到墓道嘛，有墓道的啊，允许你进去，开到那墓道，你睡在那个雪山边上，这个1000块的晚上呢，绝对值得。这样你去个1-2趟新疆西藏，去个1-2趟，回来之后你觉得哎，这个我用不上了啊，你直接卖掉也可以。为什么呢？我这个平台，然后呢，这个拆卸非常容易的啊，这有一个点，这有一个点，回头下面来看4个点，4个点的螺丝拧开就解决问题了。它静态的话呢是500公斤啊，400公斤完全没问题吧？就2-3个人、3-4个人站在这上面完全没问题的。然后动态的话呢，就是说装了东西呢，一般来说不超过150公斤的东西装在车顶上，毕竟车顶上装几个箱子嘛，我还要备几个箱子。这样竖在上面、横在上面都可以。然后这一个呢，我准备先把它拆下来，这个上面加厚的一层啊，拆下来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它的个风噪的情况呢，我也跟大家说一下油耗风噪的情况，因为我这个装了一下子开了800多公里，我原来开120的呢，我就开115，降了就是速度降了5。原来我1个小时要超80台车的，我现在1个小时超60台车。就速度比原来稍微慢了一点的，那么时速100以下是完全没问题的。时速100到115的风噪呢，比原来高了个5%。什么概念呢？原来开110的风噪，现在就是105的风噪跟它一样了，就是115的风噪跟开120的风噪是一样了，因为这个车本身就高，风噪是会增加的。但是我觉得这个拆了呢，我又会降低一点，因为毕竟2个。还有一个呢，前挡这个地方我可能还会做个挡板也没事，不做挡板好像问题也不大，所以呢，这个风噪影响不大，因为它是下面灌风，所以它整个挡风这些没问题。然后呢，这个呢是铝的，这个总的重量是26公斤，就是50来斤。有些支架的是不锈钢的，它有一个，这主要靠这4个，所以安装也比较方便。然后呢，它这些都有槽子的，拉钩子都很方便，像这个都有槽子，这里面都有槽子的。就固定那个长的物件的话，你要上面放长条的箱子，要买2个长箱子放在上面啊，这个就感觉就不一样。还要配那个帐篷，我已经看了2米乘2米的帐篷，这种帐篷呢就是可以放在地上，也可以放在车顶，都可以的。然后充气床垫2个，可以这样横着睡，这个都是可以拓展的。
可以拓展，两面可以拓展出来的。因为这个我还是要去西藏啊、新疆啊，如果去的话呢，包括我带房车的话，要这个车就是要去山顶嘛，去山顶的露营啊，直接搭帐篷，哎，房车上不去的路，特别窄的、特别小的那种路，直接可以上去。然后呢，就是你露营的时候搭个帐篷，直接可以看日出，这个视线就不一样。所以你到西藏去看雪山，跟你坐在车里看，跟你站在车顶看的视线它是不一样的。第二个呢，这个东西买了之后出去玩一趟，你的成本就回来了，因为你住个5次6次，把这个酒店的钱就省出来了。而且呢，而且感觉舒服啊，住在这种大自然当中的感觉就不一样。还有一个，你回来如果你说你不想要，你这个都可以匹配的，因为它的每一个都可以匹配不同的车型。就同车型的话，你在闲鱼上的话打个8折，因为这个东西它没有什么折旧的，它这个材料不像别的东西用坏了，这个东西很结实的啊。然后呢，上下开天窗这些，它留了大概1厘米多、1厘米半的高度，所以这个升起来之后还有1厘米的一个余地的啊，这里面正好一个手伸进去的一个余地的，天窗翘起2层的时候还有这么1指的余地的。那么啊，这个还给我了一个盖板，直接可以从这下去了。我接下来把这个先拆一拆。这个呢，就是他赠送的这个工具啊，非常好拆的啊。这个螺丝呢，拧上去，就把这个螺丝拧下来就可以了。它这种螺丝比较特殊的啊，这个拧上去，然后它这个销子都是卡槽的啊，所以呢，我们刚才说的这个设备也是很简单，2个螺丝拧上啊，它重量是压在这个梁上面的，里面螺丝呢把它看住的，所以说呢，这种设计很合理的，左右也不会晃，也不会那个的。然后呢，这个就非常简单啊，2个螺丝一拆啊，对面的螺丝一拆，我到对面去啊，就直接可以断下来了，非常简单啊。这个工具就非常容易拆，推啊，螺丝不要掉了就行。然后这个螺丝看，我们看这个螺丝呢，就是横过来，它就能固定住了。然后我们把这个拿下来，这个高度就降低了这个8厘米了。我这还有4个棍子，还有4个轮子，放好了之后，那个叫露营车啊，下面有个袋子一套，有4个棍子啊，这个我所以给它分开来啊，也可以放在顶上的，放在顶上呢，就是说它也可以挡风，这里面放个合适的箱子压在顶上就可以了。因为它露营车的话，还有一个露营餐桌板卡在这里啊。然后这个呢，就是本来固定东西的时候可以做铆钉的啊，然后也可以拆卸这个，然后把这个拿下来，它就可以拆下来啊。这个2个，那边2个，我来拆掉它。好，那这个拆下来呢，这是一个桌子，这个桌子呢有4条腿都卡住的啊，它这个有点讲究的。就是个桌面，2个桌面拼起来就是60乘1.2米了。这个是那个中间的那个梁，这个就是支腿了，把它支腿支起来，再把轮子装上去，就是一个露营车啊，就露营的装备，然后这个桌子的装备，加上这个平台的啊，这几个功能我都给大家说一下，我这个以后怎么用，我先要自己熟悉一下嘛。